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当然，欢迎大家多多的留言表达您的看法。好，来欢迎今天的3位来宾。首先是丹江大学战略所教授黄其正老师，何荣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另外，军事战略专家邱世清老师，何荣好，大家好。还有一位军事专家吴明杰老师。主持人大家好。好，首先带您来看的就是呢，在星期五晚上大家关注的一通电话，也就是美国总统川普以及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两人川习热线。在这个川普发动关税之后这是两国元首第一次通话。不过先前已经聊了大概2次那现在看到说这一通电话呢打了将近2个小时。这次呢聚焦在什么呢？一个主要的议题就是 TikTok 到底卖不卖？双方在这个会谈之后都还算是乐观。那川普也发文表示说呢，双方都同意 TikTok 在美国继续营运的这个协议。而《纽约时报》在画面上您看到他们的分析是说呢，北京这项让步等于是替川普营造了一个胜利的舞台，让 TikTok 能够在美国继续的来营运川普呢，则可以因为这样子就宣称他这个是没有辜负美国的选民等于说啦，就是中国大陆做了个面子给川普给美国。那中国方面呢，则是借此呢，可以在关税、科技还有台湾这些核心的议题上面换取更多的谈判空间。在这将近2个小时的电话当中，其实并没有谈到台湾议题。是这次不过先请教3位老师对于这次川习通电话的成效，来，我们用圈叉牌来表达一下您的看法等一下也简单的来回应一下为什么会这样的看。好，圈代表成效不错，叉没这么好，中间差强人意还有的谈。来，请回答。2叉1圈。好，邱老师先解答一下为什么。第一个就是因为现在面临川普手上面临这么多的问题那美中的贸易问题其实它已经拖很久没有解决了。那不管是关税贸易，还是在毒品的，对美国国内来说，毒品的政策，甚至是在跟中国的科技战的方面他已经上任这么久，他必须要交出一张成绩单。我们知道，就是90天延过又90天，就延过90天。那其实这个电话比我们预期的更晚，发生的更晚。那我们预期这通电话应该要在93之前，就是川习应该要。结果没有。对，结果没有。OK。那拖到现在这个情况，对美国跟中国来说，中国就是我不急，慢慢等你。那对美国来说，他必须要赶快在这个部分做出一个突破，也就是说要有一点进展。对，有进展那就是好事了。对，基本上就是这样。吴老师怎么看？我觉得基本上这次应该可能还是各自表述了各自当然都表示有成果，但是其实内容你可以看，川普如果有很具体的成果，马上贴文会讲得非常清楚了那他只有用说这个相关的这些议题都进展顺利那中间，比如说讲到这一个抖音这个部分，那讲到说已经批准这项协议，那投资者正在准备，但这是指这个美国的部分但是你看这个中国官媒的新华社发布的讯息那中间特别强调说，习近平是要求要主张以商业规则那这中间就是有而且要符合中国大陆的法律。没错，要公平非歧视的投资环境那为什么在双方谈完之后，先前不是已经有多轮的磋商嘛那其实已经有架构好一定的这样，如果真的要有这个合作的这个架构，对，应该会有具体的这个内容。其实双方谈本来应该是敲定最后结果，那表示我觉得这中间应该还是有分歧啦就是说川普提出的要求，可能习近平我觉得他不见得会答应。那特别是我们知道抖音其实就算整个撤资，那中间涉及很重要的演算法的部分。涉及到这个跟可能军事科技有关的部分，北京有没有可能让步这是一大的关键所以也就是说呢，还有的谈。我觉得还有的谈，而且框架还先确定好，对，细节还得再谈。对，所以他这个北京的说法也是说，这一次会谈是为下个阶段两国发展再做出战略指引对，也就是说，这虽然是一个破冰也好，起步也好但是这只是开始，但是实际是不是有如外界想象这么顺利我觉得可能还要观察。黄老师也没这么乐观您刚刚举叉嘛我刚刚举这个叉的牌子，
几个，刚刚明姐讲的我都同意。第一个啊，2小时这么久啊，习近平跟川普他们2个人的耐性啊，可以通话2个小时，虽然加上翻译，在一般来讲啊都算长了。这个电话讲那么久，表示事情没那么简单，也没那么很多项目都没有办法的确达到共识，所以就会一直不挂电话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其实我们 TikTok 也谈很久了，关税也谈很久，刚刚邱老师也讲，谈了那么久，结果最后的讲了2个小时电话，我们看到所有的 read out 就是美方跟中方公布的内容来看，跟外界所期待领导人通话可以达到的效果来讲，你从文字上面感受不出来。您觉得有落差是不是？有落差，因为通常领导人通话都是已经瞧得差不多了，只剩下一些细节，大哥出面说好这个让这个放就结束了。就经贸啦、军事啦、外交都是如此。对，那么这个当然，而且这次没有特别提到台湾，我觉得这次还是商贸关税啊，这个科技，还有芬太尼，还有这个字节跳动，TikTok 这个东西很特别，因为大家都以为 TikTok 就是美国的这一个部分的营运，但你不要忘记，在中国大陆还有字节跳动。这个中间除了我们刚刚提到的有关于彼此之间的这个，包括你可不可以握有顾客的资讯啊，还有其他的这些所谓技术面层面以外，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营运面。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并不是说啊，我手上握有 TikTok， 所以我占大便宜，你必须要跟我屈服。其实是一样的。当你利润或者是谈判时间过长，一样会让投资者会有一些影响。也就是说，很多的细节其实都还没有，就可能要慢慢谈了。但是基本上那个大致的架构是确定的。我觉得双方都想维持一个正向的露出啊，就让大家感觉就是说双方有进展，但是会面也没有这个重要的结论啊，任何一个重要结论都也没有。对，那我觉得双方应该不是互相视对方是可敬的对手，应该是视对方为难搞的对手。最近你看到，其实很多国际上面的谈啊，都是说我们有共识啊，但是没有最后的决议。OK， 所以还要再等一段时间才能够看得出来。所以您觉得，我们如果可以这样说吗？是说面子做给了美国，但里子留给了中国？我自己反而这一方面我都不敢讲，因为我觉得中国大陆包括领导人会面，包括赶快就关税的问题、就科技的问题，尽早达成协议，我觉得是是北京方面也认为符合他利益。这种事情久拖不决，除非要一直延到川普有期中选举压力，那不然的话，我觉得川普的团队很硬。对，而且大家都本来期待是说，大概在10月、11月哈，他们有可能包括川普到中国大陆去访问。但是你看到昨天一个重点，就是他明年初才去访问。那习近平的回访呢，却是在适当时机啊，所以时间还没有确定哦。好，但是除了 TikTok 的问题啊，这个我们刚刚讲说基本的架构是有协议了哈，但是川普还宣称啊，其实还有很多的重要议题上面也取得了进展，包括我们刚刚提到了贸易啦、芬太尼啦，还有推动俄乌战争尽快的先谈停火这件事情。川普还预告说，就是刚刚讲说我们会在 APEC。这个进行一个元首的一个场边会议。那明年初呢，会到中国大陆去访问。习近平主席呢，也会在适当的时候回访美国。所以我想问明介兄的是哈，你觉得美中在这次的川习热线通话，他们各自去坚持的底线思维是什么？我想双方手中都有筹码了哈。譬如说，为什么习近平现在有人是说他可以战略持久嘛哈？一个很重要，你看。这个川普对中国寄关税牌，但是你看稀土似乎打中了这一个美国的要害了哈，就是说扣住稀土，那美国很多的这个军工需求哈，这个部分你看第2次通话的时候，川普是直接跟习近平谈要这个放稀土，那所以有稀土这一张牌，基本上回过头来可以要求美国哈，那在关税上面，譬如说是不是可能更进一步来让步那其他还有包含像AI 的晶片晶片的部分你要不要放宽限制哈？所以我觉得现在确实战术上双方是在交手啦。那
战略上，我觉得双方都在比哈，譬如说透过外交的谈判，基本上我觉得都在换取时间。好，为什么这样讲？因为我在看待美中的关系，当然外交谈判是一个重要的关键指标，但是我们这个从军事层面来看，其实美中双方军事的动作其实是不断的哈。表面上当然川普都是讲习近平是他的好朋友啦，但是你如果对比军事上的部署，我们的仅仅来讲，譬如说近期在第一岛链哈，很简单的，你这个美日坚毅之龙年度的军演，他把本来部署在菲律宾吕宋岛的这一个北京非常忌讳的提风中程飞弹，上面是可以发射战斧巡弋飞弹的这一套系统，那把它直接前进部署到日本的延国基地哈，这个光这个动作哈，那北京当然就看在眼里。那实际上美中关系这个川普的这个心里面到底是不是哈要进一步来提升哦？光这些军事的举动哦，那当然也是这个北京观察指标。同样的，中国的部分，这个川普先前跟普丁会面的时候，希望把中国拉进来核武裁减的谈判，但是你看北京的回应完全也是这个非常的强硬，讲说要裁你们美俄先去裁哈，所以双方各自有关税啊、稀土这些虽然是经贸上面的谈判筹码，但是军事的角力，我觉得才是背后真正的重点了哈。所以双方都在争取时间，包含像川普要利用这些时间跟这些谈判的过程，那等于说替美国争取比较好的资源来强大美国。中国同样有这样的想法。对，所以各自都在提防彼此的这个笑里藏刀哈。邱老师，您觉得，因为刚刚您比较乐观哈，就是起码我们看到了说有通上电话，然后呢走向一个稍微和缓的一个局面啊，但是后续的变数是什么？我们应该这样想哦，就以当前美中之间的关系，就是没有变坏就是变好，对，就是只要没有持续的往下走，或者是双方冲突更激烈，其实对整个世界的局势来说都是一个正面的发展，没有走坏就是好。对，就是没有往更坏的地方发展。抱歉，其实就是比较好的。那未来，我觉得你说比较和缓，我们短时间还看不出来，但是我们可以觉得就是双方还是持续在可以合作的部分合作，那竞争的部分继续保持竞争。那军事的方面，目前我们并没有发现说，美国跟中国近期可能在印太的方向会有互相加大对抗的力度的可能。那反而是聚焦在南海或者是东海甚至台海这个方向，中国自己要面临处理的一些小的状况。那美军大规模的部署跟调动，目前看起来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所以我们一般来说就是看起来是整体是向好的方向发展，但是你说到和缓，应该还有一段距离。全球局势必须关注，中美赛局牵动地缘风险，连带影响台海两岸未来。环宇全世界，关心全世界，权威分析，专业观察，客观立场。每周6日，请您准时锁定，一同关心全球大事的瞬息万变。